And the Grammy goes to Lee Jang Hong and Yu Wei for Taking。又有台湾设计师名扬国际，新锐设计师李正翰和余维三号获得美国音乐界盛世格莱美奖最佳唱片包装设计奖肯定。两人上台领奖时，有友人担任翻译，表示很开心透过格莱美奖让更多人知道台湾。We are from Taiwan. Thank you. Taiwan is a beautiful and peace-loving country.Thanks to our friends and the crew who helped us all the way. So thank you so much. And I hope someday if you can go visit Taiwan, super welcome. Thank you. 李正翰和余维是首度入围以董事长乐团与第二代马兰吟唱队的八哥浪专辑获奖。用山脉构成歌手和族人唱歌的样子。向着大海散播他们的文化和音乐。台湾这个海洋民族，有着勇气，有着多元的文化，有着要把他们的声音散播到全世界的一个能量。这是我当初在做这张专辑一开始的出发点。李正翰过去曾组独立乐团，深知非主流音乐在行销上的困境，强调从事唱片包装设计，目的是为了让更多人听到非主流唱片，让更多人知道台湾。就是因为比较少人在听，所以他们才会做得更用心。如果说这个专辑能够因为包装设计站上国际舞台，让更多人看见，甚至说让更多人知道，哎，有台湾这个国家的创作能量非常的庞大。这其实是我觉得设计在音乐里面一个能够创造非常重要的价值。李正翰和余维抱回台湾史上第一座格莱美奖，文化部长李永德已在第一时间致贺电，作品本身也开始在台湾引发广泛讨论和关注。